了做一个钟啊。哦你哟，就娘不卡钟哎，唔系啦，隔壁03钟啊。还没还没犯扣规，分犯规。扣10秒。我才刨一个皮扣10秒，太贵了。那你大学毕业了，哎呦，走的哦，他比你高哎。可以吗？你还总得讲究，我不能接受这样子的阿婆。厨师帮我们刚才走的让你卡炸了。啊，拜托一件事情嘿，有吗？你就得老长把咸做朋友，甲做唔得边做老几重要。哦，好好，爱有 sense。对，我有 sense。Hello， 各位电视機前面觀眾朋友，大家好！還有所有現場嘅鄉親朋友，大家好。歡迎收看一家之主我係明珠，我係鐘伯強。今日真係大歡喜，哎呀，總算嚟到花蓮呀，到邊好啊！山好水耶真哦。係熱可以係嚟到花蓮一條甘肅曬太陽、馬街師兄。太熱頭、哦，太山、哎呦，太遠，哎呦，都要到邊度好100就本太一個大飽眼福。除了來到哦非常漂亮的花蓮之外哦，還有搶到吼花蓮菜地嘅總鋪市哦。我們知今日嘅花蓮菜鐵總鋪市特別分享到你嘅楊明文阿文師傅。張師傅。不過哦，今日哦非常了不起哦，沒搶到大老遠配愛票強下來嘅，親有風氣師傅。大家好，哎呀大家好。哇，聽得人哩哩行哎呀，好兄弟一定要一起來的。講你今年來到花蓮嘅導邊，我先談下蔡天然嘅意見。到底阿文師傅底下對評審家下有乜嘅標準？一條線路，觀眾朋友行到參水扎成本睇下第一下。菜雕出來，我下年，我想要動拿塊去夾。等下佢喺講你吃食家己冇想同塊按樣就啲嘅。你看我都變為聽眾了哦。哎，我們講吼，挨到已經講，七師傅今年吼沒有注重色咯。真假的？嘿，我來到花蓮以後，我係想係講，來到花蓮慢活，我做出來時間慢慢的切，慢慢的煮。你有考慮過我們攝影大哥嘅心情嗎？你知道有幾年了嗎？你可以不要那麼慢嗎？慢慢去咯，熱跳下哦，熱跳下。我要趕快看菜。慢慢來看一下咯。你都會死，你還慢等下慢的。我慢慢打開來吼，快點啦！夾不你馬咧，夾慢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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哎呦，上哎，哎呦，上哎，看你還都挺同哎哎。呦，你還等一下，這個還要猜嗎？這道菜？太簡單了吧？庸師傅厲害吧？要麼該蛤蜊猜。絲瓜，對。哇，根本嘅慳的絲瓜。哎，我真的要講一下，花蓮有今年前的點哦，等一下絲瓜都已經都會流汗呢，來看一下，很誇張，很哇，熱庸。師傅嘅好朋友。先趕快介紹今日嘅長水站，好唔好？今日呢，我哋做嘅係兩隻鹹球，特別來到現場嘅呢個飛行器劉姨妹睇住正常分享。來。好。韓日吼，挨到咱屬於吼，今年吼未動飯去哦，就對飯上到表姐弟哦，總算飯上李鳳鳳老鐵師兄。怎樣？哇！動飯型男型女呢，兩條邊呢感情都好嘅啊，兩隻假牛。先唱高一下，鹹球煮嘅飯菜你有中意嗎？有啊。有江洋米嘅有冇？做第先做好誒。哎，就這樣子，這樣聽阿永堂有乖乖韓誒。國嘅標準呢？現在包好誒啊。食飽就好。韓應該健身啦。對對對啊不過，客家人的精神就是這樣子。唐公娘不卡有做過傳堂。我奶奶做師傅啦。哦，傳堂嘅師傅。飛人路過係冇？嘿。家等下比賽有心情嗎？有。我加油哦！有，好，加油加油！哦，其實哦，我看治療嘅時節哦，我熱情動想會問倆嘅問題哦。哎，治療當過時吼，哎，表姐弟，怎麼看起來這個姐弟應該是兄妹，很好窮哦。你應該是覺得兄妹哎呦，想問一下吼，究竟係姐姐到弟弟嘅關係吼？嘿，哎，這個平常在家裡都不下嘅時節就窮下煮菜嘛？
摸，哎呦，今年完全系这个陌生的展现。表姐弟又没有住在同一个屋檐底下，不一定哦，发连改波哈居然动台啊！但我现在有点紧张，动紧张哦，因为记得有快串烫哎哦。啊，你们讲一个最厉害的，吓一吓他们。还有丙级执照哦。哦呦，哇，丙级执照，哎呦，会做什么菜？ 3杯皮蛋吧。三杯皮蛋3杯刚说皮蛋都。好吃嘞。哎呦，我买点蛋哦，你看一妹姐紧张到流汗哦。哎，不是在太阳好啦，今天又醒醒哦。有。好，马上来进行第一关喽。木卡好明星，大家家庭都有生起自家嘅好明星。两嘴的寒天嘅時間地度做出自天嘅菜色，本來係雅布卡嘅較上癮，也係雅布卡嘅面試好呢。比賽會由兩嘴嘅小嘴長先開始，準備拿出雅布卡嘅好本得了，一家之主上菜嚟。哦，哇，唐公係估值的對仗，記得很認真的哦，哦，真的，真的哦，有啥係親切？哎，親姑姑那哦你，好意思養雅姑姑嗎？是這樣說嗎？你好意思迎你子女嗎？好意思呢，好意思。哎，非常好意思，他已經準備好，我來讓那個姑姑了哦。好，先來看一下用的比賽。好，等一下因為讓姑姑強下，還係讓明珠姐強下，你自己決定。3、2、1，哎呦！ OK，好。真正係親姑姑的對戰哦。咁就本地用啥先比好誒？好，冇問題，馬上來看一下。好，大家好比。剪刀石頭布。这我但为什么用这两只手比啦？那个是喝酒的时这是候玩的，比了喝酒的。这个不一样。剪刀石頭布。这种电击耶你。好，先好哎。合意哦。好，一家之主。愛情橋。愛情橋。可以冇可以？我們先得多2分了哦，來，準備。剪刀石頭布。好來，一家之主愛情橋。Q 冇 Q？Q 都冇 Q 咯。Q 冇 Q？Q 都冇 Q 咯。哦，我輸了，馬上進行比賽。完全不想在日頭下哈。因為什麼你知道嗎？就像比賢剛剛講，因為佢係阿姑姑，姑姑呢基本上處理就比亞出嚟較厲害嘅。哦，等一下摸亞1分鐘真嘅冇正差。好，等一下。來進行比賽。等一下吼，亞嘅伊妹子、伊妹棒妹，然後比賢我哋先來聽數第一棒嘅部分，等我先去買聽數嘛。跑街咩都得。 OK。試過。我咁我用到幾條誒？哦，那煮都要切幾條呀？切幾條。好 OK。跑到先本眼。好。做啲計時咧吼。計時咧嗎？準備好了，全準備好了吼。做得。馬上計時開始。好。哦。這樣。好什麼？做得按做得啦。不過吼，該皮吼做得掛兩排吼，因為該皮架是吼強硬吼，強柔。啲下唔會吧？下應該唔會強柔吧？啲唔會咯，啲清潤。啲切中嘅嘛？啲都切下中嘅。哎呦！你有冇卡中嘅？唔係啦，特別連沙中啊！我們係跳落嘅吼，時間差唔多會到。哎呀，凍卵你冇跳坡啦，冇跳坡，拍半條好，半條誒。安尼嗎？對，切口感差唔多。稍微綠色比較漂亮。4、3、2、1，好，他就一版本機了。本機了。好 ，OK。然後就讓他計時開始搞係哦。你用啥？你都做得做。好嘛，總的，因為應該下輸咧，所以你下總對手。最後我們輸了，我忘記。你算是某種自願。好，先休息一下，拍涼一下，沖過一下咪做得，等下做。沖過一點。好，看一下，來。再做一個卡哦。你下試過用辦來做啊，先跑皮哈。先跑皮，全部跑皮了。好。還沒，犯規。扣10秒。計時開始。扣10秒。要扣10秒啊！哎，我才刨一個皮扣10秒，太貴了。會嗎？好。哦。很簡單做的嘛。做得啦，狀態都好。我都目條翕嘅時期，我較拄好，唔可以咧跳盤，如果跳坡。3、2、1，時間到，請提出。差唔多啦，我差一點點的時候咧哦。兩下會計時1分鐘，兩三人組都向下走哦。一起做哦。請開始走。好。弟弟，我不記，要不要做個什麼？現快佛啊，燒油啊，係啊，沙拉油啊。我一家嘅煲下哦，做咧下呢四掛嘅水節哦，冇看過吼，就加個枸杞誒。哎呦，該枸杞。8、我覺得7、還是要6、
一点四爆香好三六要吗？一，不要，剪剪刀。你要直接做在做咯炒吗？好，我觉得都在子祥，走快洗嘞。咧走了我。觉得子祥很有想法哦。对，那想法有什么想法？子祥，你现在在想什么？没有想什么。不是因为一般没有强嘛，先不要强。佢讲冇诶，佢讲不用讲嘛，你还你这蛤蜊的香，佢冇一定要去压过它的蛤蜊哦蛤蜊的很有想甜度，法哦你有想他法啦。的想法是这样。哦，冇问题。最後啦，其實吼，認為吼子祥啦，冇安會講哈尾啦，不過基為到今日節目吼有練一句哦，聽說對不對？練好像要對誰講？來，預備起。什麼呀？你講。加分，加分哦，加分。啊，加分加那分。你要不要到我们那一队？真叫狗一样。直接網羅，他今天穿藍色呢，你看到嗎？哎呦，哎呦，好啦不錯，你们就特別來先做，我们要来离开给你。等一。下再來聊哈。好好，加油哦。我就做了，这样可以。好好，。先幫你打開哎，哦。可是你看我们有加这个金针菇哎。哎，我有加。兩片的炒飯都冇控上呢。对。來到係加枸杞，佢條係加金針菇。还没红色的，我们啊是白。改片的絲瓜莧炒，啊，你要係蛤蜊莧煮。哎，啊，主要呢，爱痛而用滚改，哦这样比較利，改鮮味莧煮。对对对哦喲这样子比較。啊，等一下應該係水為榴蓮嗎？溜起來。你去到，哇。來鮮度就溜啦。你去到啉下啊。總得啦，很好笑哈總。得，佢不一定聽下有冇痛嘅。哦。不是因为他想要补充精力的部分啦。哦，因為不用杯啦。不用油了。有。來。很可惜，人家慧璇姐已經結婚了哈。你想干嘛？又想要怎麼了？你不要想要講，每一你要怎麼講？都把我们变成我爱红娘。哎，女兒啊，我有女兒，那女兒大學畢業了。哎呦，走的哦，走的哦，走的等哦。一下，看不出啊，他比来。你高哎。可以嗎？你要俺總得接受。我不能接受這樣子的阿婆。有緣分最重要啦。哎呦，俺歡喜你哦。呢個後生應該做菜嘅師姐吼，該擺盤做得讓個吼資歷還好，創感應。你妹子，你老你呛下。絲瓜，你聽我煮得軟軟嘅，吃款。哎，我们太大声了。對啊。果然是隔壁種的。好，来繼續做啊，過嚟看一下。講來款你哦。可以，你們有慢慢切啦。切好咧。哦，好。好。好。等下讓狂掉。好。你要片袂好咧啊不。用買個東西咧。蛤蜊先放下去蛤蜊熬湯了，鹹呢？哎，那這個是最後嗎？最後點綴就好了，因為這樣子蛤蜊該有該一些甜分在，才不會被這個薑壓下去的。都有想法。哎，你喊你動詞呢？哦。咁鹹呢？我先撩起來嗎？唔是，姜下會長螺係參嘛？豆變黑。一點參豆咧，好對，我們過去吧。好。可以了，不好誒。該絲瓜就聽我煮熟哈，哎呀，要也冇留一下。姜下會長螺哈，長螺腐哈，唔係好等一。下，這一道菜是他們家味道，檸檬雞。你想要介入亞布卡嗎？哎，我們是甜甜雙人組。好 ，OK，安全流都要倒閉耶。拜拜。慢慢走主區來哈。哇，你這個絲瓜哦，切得這麼厚，真的很漂亮。對，咁樣就會攪水啊。該那個金針菇嘛，是這位表啊。啊，芥海了嘛，薑麻咧，薑媽做啲餅咧，有咩比較有味道。你條咪係差不多水妹長落去表嘅哦。該咁係一開始金針菇啦。先本去炒香。哦，做薑媽做得啦，食在你用半煮做得自由的。跟你加油哦。好。問問你之後，差不多剩2分鐘了哦。啊，愛幾多分鐘？ 2分鐘。加2分鐘嘅啊，還有2分鐘。還有2分鐘。哎哦，好。哇，那就批到咧，你就表面酒咧，係嘛？來批到咧。哇，給他老漢你擺盤呢，要擺出來。很用心誒。其實後生應該做菜嘅師姐吼，該擺盤做得讓個吼資歷還好，創感應。姨妹子，你老你嗆下。冇糖口誒。你不用該枸杞哦，除了該甜吐之外哦，這個顏色真的好漂亮哦。哎，不過吼，你嘴目哦會把式圖停停吼那種，然後一直這樣拉，是
没有，我已经准备想要起锅了。你可以啊，你可以啊，走对走对走对，这个顶来了，走对走对走对了，走对了，好哎，有新的口感哦。哎，水而感试试看，去看，你甜吗？有甜啦。哦，超甜，超级甜，果然是隔壁种的。很好吃哎，懂甜吗？哦，只因为长饼哈，以最后让它吸汁。啊，我这个已经有开过啦。可是最后让它进那个紧它那个汁那个汁啦。蛤蜊汤还没较放。汁啦嘿。已经这样够了。今期讲我煮到痛死，等于会找着，嘿，对。差不多了哦，那鱼了哟。啊，可以了。摆盘吼，莫买葱肉啦。很重要，动重要。9、8、7、6、5、4、3、2、1，时间到，等下就会吃看呐，第二关地图乃部开米是较好吃嘞。那个汉内脆瓜其实每天爱冻好食的风吹，而且呢，拄好也很热甜。大家大部太体都有种脆瓜哎，青豆脆瓜，今年的脆瓜青豆。青豆对不对？好，水就最爱碰脆开始来吃。好，没问题。好来。该喊的四挂吼，最绕应该四挂，你听我煮个软的，我吃看。太大声了吧？对啊，果然是隔壁种的。有甜没？又甜，紧紧又甜，水的比例抓得刚刚好。真紧。好吃吗？好吃这架车好吃吗？紧紧好食，紧紧好食。好吃好吃。要本身南吹的看到喽。是看了哈，来这哈牡丹强哈，这个是好食的哈，摆盘没动好看哦。真的。该枸杞没昨天那一点嘛哈。凤凰姐，紧紧很好甜呢。应该甜还是丝瓜甜吗？全动甜。没有，是它的那个紧紧又甜又甜。我们那个自然甜，它那个枸杞的甜。枸杞放太多。唔會。我原本吼，老咁強人，全擔心嘅枸杞會變強到，唔過我食起來嘅感覺唔會。好，這時間呢就先搶你勇師傅搶本分數。他中色。好。七師傅搶本分數。哎呦，他中色。我不同的色，勇師傅搶公平。那位較中意啲片吼，因為佢有啲枸杞，都當杯點綴吼，賣相會較好，吼色香味會較下來。嗰啲片我打槍我的主持人，嗰啲皮熟痛盤嘅，熟到地步變塌嘅。哦，點解煮好呢有看？來煮好做嘅時候有看啲片長長，點樣切較薄，啲片切較盤，佢都剝條條崩較久，會較無色，色會較無按醬。哦，每次是攏。勇師傅，我接受你的指導。唔敢。平常迄個張伯謙講嘅發發吼，我也是接受。行嘅下啦，七師傅就冇強人嘅想法啦。嘿，我嘅想法當簡單，從了枸杞啊，佢嘅枸杞變強到咧，佢嘅是咯，嘿，搶個主角，佢嘅梅頭絲嘅枸杞味甜。啊，第一片以外，我嘅想法係切到太地是凍吼，因為第一片。吃到下全部都軟的，啊第一片下太地，要切切表面吃到係軟的，底部硬的拄好。我嘅想法是咁樣，兩片都做得當好。OK， 等一下就看一下勇師傅今日帶來乜嘅四個料理搞大家咧。種蒲素滷菜。好，今日呢係人哋勇師傅替擺來嘅節目當中帶來呀出糖鹹樣嘅就當厲害哦，你出名了嗎？乜咁樣？圓滿石菇硬鮮脆。好，來破解題一下，都帶有乜嘅色彩？那叫用迄蛤蜊絲瓜啦，蛤蜊絲瓜你炒幾盤吼，它唔會按下年。那你講傳統去做菜，你要本期要用圓圓滿滿。一般呢，你菜瓜吼來切一點點，哦一節木團來擺到圓圓，哦一片用來捶，哦捶對熟。然後啲係件要用娘娘來清貼，哦還有一般你來切要用一堆一堆，吼，哦嗱啲有菇嘅，啲有菇嘅香菇。杏鮑菇、白金菇，還有彩椒。好，今日還有牛做咧。我現在切太吼，真的很節省呢，真的很節省呢。讓你我剛剛的是10倍，
哎，记个安那泡。寡泡唔迄安尼主持人的问题哈，那肉我是痛度，哦，瓜泡磨好吼。用买母鸡做的焖哦哈，婆婆哎，哇哎，鸡毛切断哦，圆满嘛，圆它满。前面是没切断的耶。所以它没有切断，就是要就是圆起来，圆满，哦圆满，对，是这样意思嘛？应该意思呀。嘿，大梅，团都没摩托，哎，哎呦哎呦是圆满呢。然后安尼在台风攀索的卡口，台风中央，我比较圆圆满满，好棒哦！好听都拿到一等下喊我做嘛真盖？的喂！哦，等下做脆了。好，我帮你擦汗一下。哇！他刚刚汗水已经滴到下背去耶。你是假养的？因为酱卡鸡木夯哦。真的。哎，它够咸，等一下加那个含诶。不用加盐巴嘞，哎，我比较常温是做的嘞。我要注意吼，要慢慢油合。哦，好。我这地板不用叫油，油迄啊，稍微较紧贴。一般油哦，还系用油。沙拉油就好了。哦，你系一滴滴哈。较紧贴。你啊，我肥较强势，水滚的，你张下落。哦，所以顺序也是有关系的哦。它的熟程度。那我问一下子祥啦，这个丙你有考到丙级嘛，对不对？那这个丙级的考试内容里面，你觉得跟今天有什么东西很像的？例如你们有学到这个切吗？切没有，没有学到。我是说没有学到这样的切法，没有到这么高级的刀工。那今天要利用机会好好学习喽。对，说不定一看完这个节目就升乙级了。哦，有可能。好，你两对等吼，这边做咧剥咧好，剥咧肉去哦。师傅有带气卡在抖位哦。哎呦，哦，你还有买喵吗？它是什么？菜刀、片刀。片刀，哎，用较关啦。啊，伊铁摆在底下。咧东西啊，磨损数吼，可能会较痛慢。抖位青葱腰吼，对师傅。我有理啦。哎，你还会捞鱼类吗？做对了，做对了，那边变水。哦，直接捞到变水，让变水吧。第三位较脆，比较鲜绿啦。所以你吹鸟，鲜脆。你还会玩过？开始炒下。我会炒，哦，我会炒埋个东西。炒个料呀。会一下。哦。我闪边去。哦，你拿来公司来，这边应该空了。我等下大这边也没有你的位置。那你先，我来晒太阳。还是你过去。没有了，真的这边。给拿出来。来，有的加倍啊，有加班器。哈？哇，保养都好哎呀，好嘞。哎，这很像玉盘耶。其实你可以喊主厨帮我。哎呦，主厨帮我。30秒比击开始。声音，好吧。哎，师傅，你俩是嫩姜哦？对，嫩姜。总得用老姜哦。对啦。老姜也可以，不过老姜吼，姜嘛做会较硬淡。那每时来接触吼。比较硬啊。这盘的老鸡豆都炖完好诶。小心。放这边比较漂亮。哇，呀，底都有汗的米，对不对？哇，加落去精华。所以你有加便宜粉吗？还调味盐巴、胡椒，然后太白粉，所以总不是不用便宜粉，该水这系度全副挑每圈挑好的，所以不用便宜粉系冇。嘿。我几多便宜粉？我让你听数。1:1吗？1:1，好，1:1。好，你起高了。水。这也唔是不用中毒啊！哦，这个蛤蜊比我有合，我差唔多呀，这我较无特的哈。我搅哈，强下搅，搅嘛基本有那个那个。哦，有。哇，比较厉害，漂亮哦。哇，保养都好诶。哎呀，好嘞。哎，这很像玉盘耶。你盘的冇按太，你是全部不用下去。那我们要丢去了滚太雅坤哦。你其实你可以喊主厨帮我。哎呦，主厨帮我。30秒比击开始。你很会浪费时间哦。是电的。是电的。保养做对啊，等一下，款你提高的是多少啊？所以都好哦，又熟都好然后。好。大家看一下哈。刚刚杨威发，按牛就好些了。
都在学嘞吗？哎，你还记得第二个名的吗？蔡明？哦圆满圆满实景，什么脆？鲜脆。硬鲜脆。哦，你调啦，有样来调。厉害。好，过段时间现场用师傅为太七家先来出题目。好，你个蛤蜊，问太牙科呢？我浸盐水，好，还有把个喷法做在本地蛤蜊，个吐沙，嘿，你做滴条的在油都在水面，好，你的汁条的在柠檬汁都在水条。哦，都在 A 呀 B 嘞。开始了吗？等一下，要选猜拳，猜拳当做的抢答。好，马上来猜拳。因为只有么？再点。纸箱好不好？纸箱都没表现过。剪刀石头布 ，yes！ 果然丙级的很厉害。哎，不一定猜得到。来，因为选 A， 还是 B？A， 很考听哦。哎呦，你猜错了会丢掉丙级证照。对哦。哦。确定哈？确定。我来洋葱了。你看姐姐看你的眼神。要改一下。好，来6时选 A。可以公布的吗？他们是 A 啊，你也选 A 哦。好，那我们有我们信心了。不能选 A，因为给他丢只能选一个。对。我们只能选 B。好，都在 B 啦。马该是答案呢？答案是 A。哎呦，果然是顶级的。这么该嘞？为什么？那我要不要说明一下哈？有浮都在水面哈，蛤蜊给它呼吸会穿衣，当包有一层油，它会不好呼吸，然后它会加快速度，然后给它肚脐底部会塞，我它给它有出来。这个原理就好像捏着它的鼻子一样啦，差不多，呼吸不到。超。好，哎呦，好，很可惜哈。你们紧怕，怕啦，所以你们可以吃的。来，什么都捏了哈。来，姐姐来。捏了哈。那小妹拿到第一条来健康了，按度做对。听出什么 ？M 字。莫拉星的。大胃王在后面。哎呦，子祥。大胃王。哎，子祥，人家圈粉不捏哈，因为你会说好听话。你们这样就不要了吗？哎，没有哦。大胃王这里啊，但是我跟你讲，他内摸嘞，你看，他内摸嘞。等一下我们会有啊。对呀。对了，什么感觉？讲一下，让他们羡慕一下。那个甜椒非常的清脆，好吃。还有嘞，还有蛤蜊非常的鲜。他们现在开始动心了。还有嘞，就是。好，姐姐补最后一句。太鲜甜了。太鲜甜。你看，人家吐出来是嘿鲜硬脆，嘿吗？哎，还是什么？鲜脆。硬鲜脆。硬鲜脆。你看，硬啊，脆脆啊，哦，就像你现在的心情，硬啊，脆脆哦，哈。哎，排泄了哈，排泄了。人家子祥是大胃王呢，还要吃吗？还要吃吗？韩伟选吗？还要吃吗？给谁没选？给他们。哎呦，一团啊，难上道的。哎呦，你真的，你这样子讲出来，爆出厉害哦哈，这个女朋友接不完。不过最近中我来嘞哦，来了，不是交女朋友哦。对，等一下，因为刚刚一毕业的哈。等一下，水杯民意馆困难今日马上将做得大头名哦，随来进行水杯民意馆。爱去开族谱，用水杯用接力嘅方式，运用客家特色食材，完成族谱10天爱做嘅菜色。伫先前唔伫會出乜嘅題目嘅情況底下，用水咁會因為太緊張嘅，撒亂盤盤模，都帶馬上將係真正嘅一家之主。而你隨來上菜了。最緊張誒，水杯民意館，唔過你既然來到花蓮嘅頭，也就讓大家很期待，到底有農場地度，講啲乜嘅花蓮菜地嘅好東西哦。咱細時節吼，來到花蓮吼，咱印象當中最深嘅是係龜山哦，勁風安陽哦，刺客山，然後60擔山最有名係乜嘅？太上厲害。金針花，打開來看一下，係冇？好，馬上來打開來。哎呦，金針。哎呀，最有名的就是這個。西草嘅，講真嘅，寶清剛剛講嘅當真可，太家上到花蓮嘅英雄呢，除了有泰山太可以外，就會按用金黃色龜太片呢金針花海。當然呢，從亞這個世界地圖都會想到東東年來到條島邊，在這邊花海呢翕相啊，韓國20亞嘅金針花太傳哦。唔講吼，你睇金峰是安醬嘅這個食材哦，都喺今年做啲做乜嘅料理咧？金針。芋泥炒
五花，我用的那时候么，你穷下炒，嘿，无法哎，用下炒，像你个五花肉一样，你就是切做切条，对，切条落去煸，煸可以捞起来。然後咧，能夠用蒜頭、香辛料，你有冇？你愛浸水，我想要愛打結，他會打結咯，打結下這樣，佢含會炒到散散。哦，安尼打結後點樣？你要我愛沙青，愛糖果你回來落去炒，然後木耳向下炒做得，按啲嗬，用啲麼？按啲咧啊，嗬，挑米嘅部分呢？調味都簡單啦，加腸味嘅時候，哦，加炒就是鹽巴，对调味就給廚師幫幫我。你講到打結嘅部分，撈打結幾做咧你？做得啱未做得打結啦嗬。不行啦，大家簡單。好，今日嘅題目係上是新鮮的金針花會產生永伴的清新呢 ？A. 利尿解毒 ，B. 食物中毒。比較簡單，係 B。比好較，簡單。先猜拳。猜拳。大家猜拳，梗係弟弟和子祥，你下玩蹦蹦好嗎？來，姑姑，好，那姑姑，哎呦，又是姑侄對戰，好，上了。來，夠一點吼。剪刀沙頭布。哇，你看，一樣的。我們為什麼都買豬村沙你怎麼一直拿條啊？丟選沒有哦？ A 係 B，係冇哎呦，還蠻決定哦。聽錯哦，係冇聽錯哦。 A 還係 B？哎利尿解毒。啱 B 哦，啱 B 哦。你決定時候咧，決定哈，好，決定好，像古木。答案係 B。等，又人真見係 B。真的是 B。我们答对了，我们答对了。你懷疑我？你是說 B 是錯的，還是 B 係錯嘅。我们是对的，对。你跟他是唔應決定麼？我咪要來問決定嗎？怎麼辦？怎麼辦？因為金針花嘅花誒根中都有含一種有毒的生物鹼，還會引起惡心、嘔、腹痛、腹瀉等充滿嘅刺激症狀。我現在就嘔吐、腹瀉、想要刺激、惡心。我們的 Q 生妹。好啦，所以呢，我們有 Q 生妹嘅廚師幫幫我，一定要三生妹，誰來進行比賽咯？開始。好，打結的部分就打一隻簡單的結嘛，吼。嘿因為等下打好嘅話，你就做得來湯啊咧。因為幫妹加糖排泄，吹管本來切到痛盤咧。唔怕啦，好得嚟，唔好講嘅。哎呀，加糖排泄啊，痛斷你也唔可以用好冇？做得，可以嘛，吼。做得。我想我搶高一下，第一下面吼，我最背面嘅沙青過後，湯過後。嘿，我是不是都準備好？各位帶你來炒，因為我有90秒，廚師幫幫我。廚師幫幫我，我做得讓你卡炸了。哎，拜託一件事情，你做得老長把佢做朋友，做唔得邊做老幾重要。哦，好，有 sense。對，我有 sense。所以你下是打結是啥？簡單的大件嘛，對不對？等下我覺得大件有一個作用，食起來才會有 Q 感。嘿，冇錯。對不對？可是我想問一下，我大拜吼，我做我見的時間，來到把臉色都給蒸發，我就是胃腸會變很順暢。很順暢。怎麼辦？就是比較高纖，你懂就較冷，他狼掉他狼，那個叫秋水仙素。哦，秋水狼帶啦。你都先做，我都來看另外一篇，而家做乜嘅東拜託西。你點我一下哦。好。可以耶，而且挑哈。抱歉，你咪打結時候咧咩？哦，打結最難的，不要得家切菜，得家切到密密麻麻。哎，你都在講做呢？刀工一致吼，人家金針其中的平台，你要在邊。我等下要對，你要來切不一啊，平台飯。師傅點解教你要糖可是他等一下會縮一點點。金尾叫。那金針也不會一刀兩斷邊台，所以要再細一點，是不是？對，然後再金針 Q。那我們這個先放這邊備着，我們先切一個細的。總不是，我幾多木你全部切天吧。不過你還做得叫嗎？做得叫啊，做得叫。你咪做得廚師幫我，我做得讓你改，做得嗎？做得啦。你最簡單不你做，你最難的呢，講簡單。我會叫你啦，夾。冇，我試下唔妥啦。我邊馬甲先啊？通。喊我馬甲，其他講。慢火。你要總得慢火。我們這邊有那個師傅在，沒問題。搬出師傅，我們這邊有里長太太在。我們這邊有我在。是的。
做俩喊做得救吗？做得救啊，做得救。时间当中，你咪做得厨师帮我，我做得让你改，做得吗？做对了你。最简单不你做，要最难的呢，你讲简单，简单什么简单？你个地图么？呢度挨門機啊，機講喊好 Q 啊，哦，哎呦乖哦，控一點哦。他们都在绑那个。時間咪到咯，嗬，時間咪到咯。3、2、1，時間到。好，時間到。時間到，冇乜啥。時間到咯。嗯，猪肉给它切你刚才做有冇改？俺切83年是呢，83年哦。我照看的会总每年以。前梦蜜哦。係啊，节目呢？这个猪牛哈，猪牛挑该发图哦，没到该恐龙哈，也要差不多是不是？哎，子祥嘅刀工要动好，比人更加低哎，人家一千。丙级耶，哦，对啊。啊，你什么级我是？啊，你什么时候要甲乙去考？丙丁戊级，哦戊级戊级必反。对，物极必反。对啊子祥，你亚洲嘛该投入啊？业务卖什么？卖保健食品，卖保健食品，哎，给张伯坚吃，他身体不好。可以推荐有没他一下有吃了可。以减对，肥的你可以？推荐他一下。没有哎，没有没救了哈。身体健康的，哦，吃身体健康。他的意思，他的委婉说法是，你吃成这样还要怎么救？对对，你很会真的。说话呢。哎，不过哦，做嘛该俩头出来听我用五花肉啊？因为它有带一点油花，然后我们那个木耳又是干的，那我不能直接加油嘛？金针来，等一下，没。那个油我说不一样啊直接加猪油不一样不一样。Q 咯，冇 Q 冇 Q 咯。哦，冇那 Q 猪肉要冇 Q 咯。好了，能量好调了，等一下总在口音啊。等一下，假使你走没有做完哈，你走在笨厨师帮你哦。哦好，哇，你看，把每切都给细心哎，切到洞口。没错。景英师兄你讲哎，景英这个是经历80年的经历。 80年，对啊，给80岁看哎不，出来。看不出来係啊哈。又让人摸啥？喝一了，然后你差不多哎。哎呦，这一句这一句话就严重了吗？不会不会，还好他老婆没来。酱油哦，还有拿拿一下，给我要那个腌一下，还有米酒，蜜酒。我该进进发哦，少几哦同几球啊？差不多哎，还不好嘞，好嘞。哦，挨到开始炒了哦。看过来手的，没有，哎呀，哎呀， 10秒，等一下，等一下这个有哎水哎， 7、6、5、4、3、给大口落去磨耶， 1，時間夠反應看你那片嗎？大口落去我先講磨耶嘢了。香味出到嘞，香味要出到嘞。磨耶，要磨耶啦，好，我先講，我先講。大口落去磨耶。哇，哇，安香哦！哎，豬肉炒好了哦，这猪肉可以了，都好深嘞，有压到。馬上打有没嘅拿，出来哦？只想打一我打这个要不要好了啊？哎，喂，撈魚咯，撈魚咯，了，可以一開始變色咧。哎，有啲冇打嘅喂，那數咯，哎呦，你沒地呢？咁好看啊！两个蒜头出口来了，宝贝，宝贝，你把那个给给放准些，是，他给蒜头出口来嘞。慘咩慘啊！我哋跳跳誒，有些跳跳。我哋讓你都要講一下哈。你看哦，鳳鳳哦，除了動尾主菜以外哦，他有一個很厲害的頭銜。哦，那么干， 1、2、3，你自我介紹一下，自我介紹。頭銜，哎嘿我，接到馬改利。国府里的里长太太。哎，立種的太太哦，李长太太好，平常吃豆腐哈，你都是你在煮給老公吃。对，都是我在煮。哇，看起来手艺比手厚。嗯，你们不要忘记一件事情，还有30秒，哎，挑母一個夫婦走在老總不是走。佢跳紅梅咧，做咩做咩？唔是做咩做得啦？哎呦可，是莫挺從立種太太同一隻動物。给你们决定。自己決定。啊子祥，你覺得要用嗎？要啊要啊大，概時間最後的時候，就是现在啦，可以啊，現在2分鐘嘞，還有2分鐘，還有2分鐘。没关系，来交给我们赶快调味厨师帮我交给我们的厨师帮我们调味一下。好，来，这个哎呦，是七師傅，來，计时抢开始。唔會叫你啦，夾。冇冇，我試下梅頭啦，哦，現取。那挑戰有不用鹽的。我邊馬嘅先啊，通，喊我馬嘅，即刻講，慢火，你要總得慢火，喊我幹嘛嘅？大家，你等一下，差不多嘞
老几条题，不是加人哦， 50， 7、有嘞，副教辅，七、一点点的。 3、2、1，时间差不多了，差不多。好，那我们要先过去喽。走的。等一下，水母还有马个问题，最后的问题问一下，还有要加什么吗？没嘞，没嘞没嘞。好，好，等一下，水母起价起款，因为他有时候啦，伤心啦，不要讲我坏话了，我怎么去那边看了？起款哈。我们现在呢，厨师帮我有9分钟的时间，好，两个边都差不多够黑，我们就请厨师来炒，好不好？可以。1分钟哦。然后你看厚厚的边，唔怕要等，因为它有一些边是了。来让你都有讲，因为你都是存1分钟停60秒了，直接用了。不要，我这个边要时间，可是你们只剩60秒，你们只剩60秒，剩60秒，是存60秒嘞。本趴就要结束了。对，好的那成为那题嘞。那那师傅帮我就好了。好，好，OK。七师傅，马上等一下啊，等一下，师傅先来。先了。好，好，计时，开始。好，有一点嘛。有。对呀。我会先来帮你们哦。哎，好，等一下来挑明啊，先让你拿好。时间的问题啦，我都直接伫个种建白素。哦，不要。看我不用通。你只有猫副跳斧呢。啊，都俩有冇水梅人哈？水梅人哈。回来。因为水吗？一点咩30秒。要金针发水，金针发水，很好用。你哪一队的啊？你们都快来不及了。你也去秒成盘了，现在起款米头，倒数嘞。站。咱们滴，点就好了。 8、7、6、5，还会通4，好，我帮你数慢一点。3，慢活。来，2，要起款。你要喊啊！你要喊啊！ 1，还是差不多，我们交给两点滴。好，现在起款。你有把它搅均匀吗？有没有搅均匀？没有了，还没有试。你就给他通吗？有。哦，倒数嘞。不用倒数啊。哦，不用倒数了，时间结束了。结束了。OK。好，家底海呢，你就出来吃快乐，都在俩管地度，乃主张还是你的太重谱嘞。哇，比尔让嘞么？这里要养嘛？当然。哦养。好，来吃快乐。来水热。来，一定要吃我们的猪肉。几条诶？虽然我都有冻好水了，好现实几条诶。而且你看看猪肉切都给油诶，放没切的哦。真紧哦，那让师傅讲的哦，真的每一个都一样粗细呢。真的。这天我是款个金针花哦，明珠节打给的哦。好吃，是他们的。把握了它的脆度在里面。我咪切。这是我们的喽。哦，迫不及待哦，迫不及待。按掉哦。我都有个肉吼，虽然吼冇像你都按油的，没有那么细的，虽然很按油，不过我都有个肉，我们炒只有先炒热板收开始的是那起来，最后再来炒，所以它不会那么硬。吃这种尾巴没？后期啦。姑姑啊，我觉得我们这边有那个师傅在，没问题的。哎呦，搬出师傅，我们这边有里长太太在。我们这边有我在。是的。来，帮你们收。好的。该还是日比日，形状该时间的哦。好，第二时间先唱勇师傅唱分数。啊！冇形状，金师傅唱不熟。耶！来，勇师傅公平哎。你做出来后还是要求那个观感要刀工一致。好，其他这平台，你对于木条里面炒，其中会受热它均匀，最主要是受热要均匀。好，然后给熟度才会拉。好，我这片油较太济，我给木条里面有比较久啦。吼，哦，你伊个问题，可能一条安辣。
你要去较弹调的，那边梅汤来较中医，无按行。哦，七师傅嘞，无问个啦，我想法了解。掠那边师傅的想法强咯，咁个掠，你看，俺的怎么样？个个色，你看全部看起来酱大小一致，啊，个五花肉炒到肚壳，出来肚壳，它脆脆，它硬是硬。啊，掠片吃炒到个蒜头嘛微焦，炒焦掉了，又苦味，所以应该拼比较可惜啦，吼。好。鼓手今日比赛成绩已经出来了，凤翠得到3分，蓝翠得到1分。鼓手今日得到大头名的就係你嘅鳳翠，得到3000元嘅加菜錢。恭喜！输股不是应该的啦，不过因为俩立波咯，今日把送出去的嘿小知足爽夯烤盘，又爽又夯哦，又冠仪哦，謝謝。現場你莫記，你莫幫咩老太家分享一下你要拜參加行的。快點啦！希望都要贏啊！會長嘅，我就是要贏，我就是要贏，就是要贏。今日好比賽好教麼？好料麼？好料。你拜行嘅人麼？要。熱天愛哦。飛行要拜參加行的做老太家分享麼？在2012年，我有帶婆婆去參加台北飯兜比賽。客家飯兜比賽，所以我們就是有參加過一次經驗這樣子。對，然後隔了3月呢。對，隔了6年，我覺得說還是有機會就帶婆婆出來上電視。哇，董小敢勇嘅，恭喜啊，子生！非常難得啦，看到婆媳這樣子，今年吼煮出嘅時間完全冇染改，非常的和樂融融。其實今年吼姐弟之間每動難得，姐姐帶弟弟共下煮菜哦，做菜很難得的經驗。姐姐吼鳳鳳就買信德走在老台家講一下。很高興今天呢第一次參加這個客家的活動啦，我咩哈趕你啦，第一次參加咩親粉戲，這有機會我會好好的看我們的客家美食，下次還會有機會再來挑戰。行擺哦，帶個立種不應該啦，帶禮長本的來震懾一下大家。韓劇吼子祥今天來到我們節目哈，有什麼心得跟大家講？哦，今天學到蠻多東西的，學到客家話是不是？對。4妹安家。好啦，今日安排去後座來到花蓮要到尾嘅，你係你天拜來到花蓮主持人呢個一家之主，正經分享所有嘅發動天氣嘅鄉親朋友呢，都係叫下來參加，不管你係哪一種嘅組合都分享哦。所以啊，假使哦，你對煮菜哦非常有信心，假使你對煮菜哦非常有興趣，假使哦你感情和樂融融的婆媳，假使你係感情和樂融融的姐弟，選擇嚟報名參加哦。冇錯，故所兩下呢就來老所有嘅觀眾朋友講，一家之主，你下禮拜再見咯，拜拜。